能记住吧？松开我，站着。你松，你先松，你松开，给我站起来，离你远点，能记住吧？记住了，人家跪的容易，这嘎就跪下了。你改不了你，你都犯多少回了？听着。他听着嘞。你怎么那么老呢？看着。我看人家。哎，你看我的脸，人家是这样的，紧的，紧致的，有弹性的。对。你看看你的，你看看你的脸，你瞅瞅，是吧？你看看这皮，你自己转转，你自己转转你的脸。那都拽起来了，拉起来了。你看，它还扯着呢，你看。哎呀，你看它也扯呢，你看。哎呀，能扯出2公分来。对，5公分。5公分。这其实2公分，这得有5公分长。啊，对。老了是吧？你看他也在乎这个脸了。你这么长的皮。你喝吧，喝不喝？来，拿着。你看，来呗。好，一会儿说接着。好。你不要那么大呢。有可爱的。量这么大。还行吗？可以吧？我喝点。可以，喝点吧。得亏是水。喝。对啊，喝吧。你拿筷子吃。往下一点筷子用的，用那么长下得远，知道吧？他不敢讲。真甜，洛川苹果。瞅什么瞅？不给你吃，生你气呢，一点话都不听，就不能改，能记住吧？发誓。你发的啊，再不改你不是人，记住了吧？记住了没有？嫌少啊？改啊！再不改你不是人啊！记住了吗？发完是要做到啊！发完是要做到。你拿的这个是羽绒服湿巾，这是擦羽绒服的，不是擦桌子的。你是真啊？对，不会啊，你弄的不对，人家这是擦羽绒服的，领口、袖口什么的不想洗的，有的时候脏一点儿再擦擦。哎，真好使。你是直接拿着给擦桌子去了是吧？你给我问问我呀。擦桌子更好使了。啊，擦桌子也行。对。你可以擦完羽绒服再擦桌子。对，留着。你看擦的真干净。指甲钳又黑。啊，他给我画了一下。你看，擦的真干净，这洗都洗不下来，用这一擦就行。我去，那上面擦的，看着不脏。是。你可以擦完羽绒服再擦桌子。对，知道吧？对。记住了吧？还可以擦鞋。你以后想干，你也想要啊？看我贴，他也揪他那脸。他也想要。人家这是淡化眼纹的。他不管。啊不啊，你要啊？给你贴一个。撒娇卖萌，来，别动啊！不，看，你也贴上了，可以哈，漂亮，行吧？看看，真好吃，真脆，真香。你想吃馒头片啊？给你切好了馒头片，这个馒头片。你不吃，你早上吃面了。你不吃啊？还有换骗不了他吃这种馒头片啊，那种不要是吧？对，你早上吃米水呢。这也是馒头片，这也好吃吧？
香不香？给粉丝们说说好不好吃？说一下，好吃，各种味道的是吧？买了100颗纯金大链子到了，周6这样转圆。行，那你不带这个能控制住自己吧？控制不住，就一点自制力都没有，没有，还非得让拴着，你终归是个猴是吧？啊，可以，是吧？可以啊，周6见。你上去吧，上去啊！我不想抱着你啊，上去啊，就上去吧，快走吧，去不去？赖上了。你上去我给你拿好吃的，这也不去啊？那抱着吧，抱着吧，抱吧。再抱5分钟啊。哎呦，腰难受，你给我贴这个暖贴好不好？你来，你给我贴啊，贴这个腰上，知道吧？来，妹妹，这样啊，这样一撕，打开，贴这个腰上，会吧？贴好了。贴好了吧？贴上了。贴上了。谢谢啊。大秋月梨，一看就好吃，吃吗？我自己吃，你别吃了，行不行？不行。那咱俩一人1口啊，给你吃啊。哎，真甜，那种纯甜的，糖分真高。真甜，甜吗？甜不甜？我吃这个金桔干好吗？喂吧，我就不动手了啊。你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你竟然刚才放进去，我都瞅着呢，掉了就掉了吧，又放进去，你还用那个手帮忙？这个手不许帮忙。哎，骗我，心眼子都让你长了。我等着半天了，我一个都没吃上呢啊！对，你走吧，换只猴来，你走吧。走吧，去走吧，换只猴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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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吧。不愿意，就华妃给我换个口来，去吧。不愿意。都让你吃了，我1口都没吃上，还不赶紧给我夹一个？好，红人，快点给我夹一个。这心眼儿都让你一个小猴长了，快点夹。高点。脚刚才在胯盘那想想不对，这掉了不要。哎呀，他喂的真香哈！掉了闺女啊，真好吃。香吧？再给我吃一个，我要再吃一个。真棒！真好吃。哎呀，你真是个人才！哎呀，这个子大吗？大不大？
啊，咱接着吃。嚼着花生给一口，对，我给你放这儿，嚼着花生给一口啊。对，放，对，再夹了还给。还有一个。真厉害，真是，好吃吧？你真牛。才这筷子用的比小孩都熟练。看这大苹果，我和哥好吃是吧？又脆又甜，对，有动力，我们就学的有劲儿。对，人上班了，到底儿了。人秃头下班了，人回去啊。来来来，这对我小手，裤子都掉了。人秃头下班了。他那意思，他没上班的，他怎么下班？人他下班了。对他小班。你快起来，我还没放回去啊。来来，再这回。人下班了，不行不行啊！跟你一起上班，你就不能就别。那你把秃头给他，再待一会儿，陪他待一会儿。来，你抱着他一会儿。咱今天拍个无美颜的，知道为什么拍无美颜的吗？知道。对。真聪明。知道哪？咱们看口红颜色是吧？你看这个口红，它是一个温变的口红。就是随着体温会变的，掐人掐色，而且是唇膏口红二合一，特别润，秋冬季节适合用。对，不容易沾杯，不容易掉色，还防水。这颜色我出去还会变，好看吧？你看看你无美颜好看吗？好看吗？好看吗？不好看。来，再测个体温啊。对，很胖。胳膊夹住了啊，看烧不烧？不难受了吧？不难受。你一发烧，我们都担心死了，你知道吗？都焦虑了，都睡不着觉，吓的。真是，真的都焦虑了。你以后可别生病啊！没事啊。那你打针疼不疼啊？疼，疼啊。疼，心疼死我了都。哎，没事啊。他说不用。你以后别那么淘气，行不行？好不好？啊，行。行吧。啊。看烧不烧？不烧。不烧了。行吗？你吃花生吗？吃吗？不吃啊。花生米啊？不想吃了。那你吃这个吗？啊，吃。OK， 你看他现在会选择，吃吧。哎，剥个皮儿啊，要不？可甜了，你上去吃，不弄我一身上去。对，坐这儿吃啊。甜吗？哎，这小橙子别看个儿不大，超级甜，是吧？你给粉丝们吃一口，你给他们看看有多甜，让他们看看，让粉丝们看看，让他们看看。哎呦我去！我操！那真香！哎呀！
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拍会儿视频啊，行吗？不给奖励，真是不干了。这有工资，花生米，行吗？不要，不行。来换一个，加工资，葡萄，行吗？行啊，起来吧，起来吧，啊，坐下吧，坐下吧。我给你讲剧本啊，我现在给你讲剧本，你听着啊。狒狒，媳妇儿不要了。对，把媳妇儿抱过去啊，抱着啊，两个都要啊。媳妇儿吃醋了，有点。对，人媳妇儿有点生气了，看你对，他是个公的，没事儿，你去吧，他是公的。这是你表哥，那是你表哥，你去吧。他生气了，这小的。狒狒，把你媳妇儿弄过去，他生气了。对，给他抱着啊。他不认识秃头。我这梳个头，你学我？你瞅你那2根半头发，值当的梳吗？用得着吗？用得着吗？你看我还能带花呢，我这头发长着，好看吗？这花好看吗？你也带，这个色儿还真适合你。你自己看看，好看吗？我的是个黑色，你的是个黄色，是吧？你问问他们，你好看吗？你问问。你伸手干什么？你问问他们。你说话问，说话问，你问问，问问他们。你问问呀，不是不举手不会说话呀？你问问他们。这小的衣服，给小的衣服把整胳膊出来了，给他把胳膊弄回去，胳膊给他穿进去。衣服还是大，要跑，穿上去。哎，可以了，哎，咱吃。这个发型不好看，狒狒，你看这么贴。我跟你说，男士的发型碎一点好看，你给它弄碎一点，你给它用梳子打毛，梳子梳一下打毛，它好看，你试试。把它弄碰死啊，你试试，你试试。对，弄蓬松一点，再松，再蓬松一点。对，你看看可以吗？我觉得还能再松一点。你瞅瞅，你看看，你看镜子，抬头，还行是吧？你问问粉丝们，看这发型可以吗？你去问问他。行啊，再来两下。我觉得可以了，你问问他们，看可以吗？你问问粉丝。看什么？你是不是忘了他在了？他生气了，好像。没跑这地方了就。你媳妇儿挤没了？哎，媳妇儿挤没了，还要吧？不要了。你媳妇儿在后面呢。不要了。哎，你媳妇儿在后面了，你看，看，可怜巴巴的没大地儿了。干嘛呢你啊？拽人家尿不湿。来，狒狒，咱学新东西啊！你看这个穿针引线熟了是不是？这个会了吧？
会了啊，会了来，接着往下缝衣服，用这个尖儿去拿到这个衣服，一个手扶着，一个手插，然后这样子插过去，然后你接着你看再看一阵儿，这样插回去，然后这样再拽过去，你试一下，这个手拿衣服，对，这个手去拿针，这个手拿针，然后往里边掏着缝。可以像有回事儿。接着再缝，对，拉紧之后接着再缝，接着再缝啊，对，对，往里边掏着缝，对着呢，再拉，再拉两下，线儿不拽拽吗？线儿没拽拽啊，再缝一针，你再试试。干2层这样，你2层干。我看看，它缝的吧是对着呢，就是没按规矩走，对，是吧？缝的是可以啊，对，你拿着给，你去拿着给粉丝们看看，你看看你缝的怎么样？你拿着给粉丝看看，你问问粉丝们，你看看你缝的怎么样？我给你教你真正的穿针引线，以前的铁丝，这个是线，这个是针，看着啊。会了吗？来一遍。道理是一样的，只是这个难度大了。来，拿着这个手，这个手拿着，袖子拽拽，这个手拿着。对，拽过去。过去了之后要拽住，要拽过去。你不好捏，你可以用嘴啊。等过去之后，叼住它，叼住它。哎，对，哎，又出来了，没拿好，重来。这个头在这儿呢，大哥，对，过去之后要拿住它。你把这个头拿远一点，不就好拿了吗？你拿那么近，过去了也不好拿。对，给粉丝们看看，给粉丝们瞅瞅，看你穿的，对，看穿的怎么样？今天是不是女朋友要来？看看到哪儿了？打个电话，看到哪儿了？欠费了吧？月初又没交话费吧？我帮你交，刚好我在抖音商城储存中心领了4元话费券，到账快，操作还简单。点商城进入充值中心或直接点评论区就能随机领1到4元话费券，官方补贴每月限领1次，大家也要赶紧去点评论区试试吧。我教你穿针引线，这是个口，这是个线儿，这样，哎，这样给它弄吊起来，穿上了就会了吗？会吧？来一遍，迫不及待了，来，你这个拿低一点，这个拿低一点啊，穿吧，给你个镜头穿。哎，对，来吊起来，把它吊起来，来拿起来，拿起来，给他们瞅瞅，给他们瞅掉了，重来。哎，对，对，给它拽过来，拽长点，把那个头对拽长一点，再来一遍。哎，对，来看看，让他们瞅瞅，松开，你松手，你松手，看，吊上了啊，真牛。对，问问粉丝牛不牛？问问他们牛不牛？
啊，这是有私心的，自个儿这放吃的给媳妇儿，是吧？给自己小包里还装两个。你媳妇儿能吃啊？我不能吃，俺给自个儿媳妇儿。咱的绿帽子戴上啊！现在不一样了，有媳妇儿了，咱得把绿帽子戴好了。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头上必须顶点绿。华妃是过来人，她懂是吧？来，再来啊！哎，把这小扣系上。我教你系扣子啊，你看着啊，这儿你别看你的肚子了，别看了别看，这肚子上没什么啊，在里边呢，里边呢找不着，别看了别看了，还在呢在呢啊！看啊，这样，这个这样一系上了，你再看这儿，你下面这个你来系，你这样你自己系上的，你自己系上看能不能？自己系上。哎呀，真厉害！对，就这意思，给它掏过去。我去，系上了，看，抬头来瞅瞅。哎呦，哎，真系上了，瞅一遍系上了。哎呦，你真是个天才，哎呦，不怪你找的媳妇儿都年轻，都没出满月呢，真厉害。厉害！我要方的啊，修的有模有样的，对的。我要方形的。以后你门儿不用。态度这么不好的，跟你说话都爱答不理的。我要圆的，我要圆形的。你要不可太难伺候了。我要圆形的，听到了吗？嗯，快点儿，我赶时间。你别心不在焉的，行不行？你有心事儿啊？可能有点心思。你快点，我赶时间。快点儿，圆的，别修错了啊！记住了吗？啊，快点儿。失恋了？应该是。怎么老有心事儿呢？想媳妇儿了。失恋了？没事，我再给你介绍一个。磨吧，赶紧的。你磨哪儿去了？你说人家激动不知磨哪儿去。老板，哎，你专心一点行不行？哎，你磨哪儿去了？磨偏了。这大闸蟹香吗？好不好吃？哎，好吃，你吃吧。你今天特别帅，知道吗？你看这帅气的脸，配上这小帽子，真帅。你自己觉得吗？帅吧？吃个黄，别光吃腿，吃个黄。他们不吃你的，他们不吃，粉丝不吃，粉丝不吃，你不用给他，还给他们的，他们不吃，他们不吃，你吃啊。这人兔子给你买的啊，你吃吧。然后他们不吃，他们不吃，要不你给他们点，给你们的。哎，好，回来，你别，他们吃不着啊。他们也都看啊，他们看看就行。看我买了2条围脖，哎，可软和了，你摸摸，软和吗？你选个颜色，这个，你看着，我教你怎么戴啊，看着啊，特别软和，冬天戴脖子里。然后这有一个结儿，你瞅着了吗？这样一钻，它就过去了，就这样子，会了吧？你来一遍啊，来一遍你的，你试试。
还行吗？你试试。对，你自己找到那个结，对，给它掏过去。往里塞塞，对。哎，行，不用塞，不用拽那么靠里啊，就这样子就行，这样子就很好看。你看镜头好看吗？把你的绿帽子再戴上，绿帽子。对，这样才帅。小帽一戴特别精神。你看，你看，好看吗？好看吧？几点了还不起床？太阳晒定了，菲菲。赶紧把那衣服洗了去。快点儿。好，一说盖上了，蒙上了，不听了。一点活不愿意干。嗯。给你吃好吃的起来吧，看看我手里拿着什么呢？你睁开看看，你看我手里有什么？不吃，你看。这家伙不让你洗了，你起来吧。起来吧，不洗了，起来吧，坐起来吧。起来吧。起来，坐起来，给你好吃的。给你啊。不让干活的，坐起来。不让干，起来吧。啊。起来吧，坐着吧，坐那儿吧。你吃吧，吃啊。吃个屁，干活去，洗衣服去。快去吧，让你洗衣服去了。这家伙不去又躺上了。快去吧，真是。哎呀，一说一干活又躺下了。嗯。他现在懒死了都。嗯。你蒙着去吧你。别吃了。给粉丝吃，给粉丝吃。啊，你也可以给。对，给他顺着往下挪挪。给他们，哎，对，给他们。好，然后那你拿这个给粉丝吃，行吗？拿这个给粉丝吃。那这个诚意就不够了，往钱给呀给呀。哎，对，给，但是还得吓唬着，张着嘴。你们谁敢吃？谁敢给我？对。来，回来吧，回来，来吃这个，吃这个。好了，他们不吃，他们不吃，他们不吃，他们可怕你了，吓死了。哎呦。哎，他们可怕你啊！快吃。真懂事儿。嗯。就他吃行。对。我吃行。嗯。华妃吃都不行。我开门好像地位都是。我吃。你拿这个给粉丝吃行吗？你拿这个给粉丝吃啊！我